由多位歌坛前辈歌手，包括欧阳菲菲、珍妮、潘美辰、潘粤明、周志平、黄安、万芳、罗时丰和林淑荣，一连两晚在红馆举行世纪情歌世纪情巨星演唱会，九位情歌天王天后一同唱出30多首70、80年代的经典情歌。首场的演出除了欧阳菲菲和珍妮外，其余7位歌手一开场即身上台中央，向四面观众唱出明天会更好，瞬间将时光倒流到80年代。歌手当中，以林淑荣的战衣最为性感，粉红色的低胸背心裙露出5寸深长事业线，而黄安的自我介绍就是最具自嘲意味。现场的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来自宝岛台湾的前著名歌手黄安先生。一直都酷爱中性打扮的潘美辰以一白一黑闪爆造型登场，中间还不忘介绍他的绯闻断背女朋友 Joanna Moon。您现在收看的是搜狐视频，我是孙俪。